我宣传期啊，我真的是我猛发自拍，我已经又照了一大波了。对啊，你宣传期不发，啥时候发呢？我特别喜欢我现在，因为我觉得对于男的来说，应该是越往后越好。我相信。嗯，特别不想改掉我身上的习惯，因为那个东西都是已经经历过的所有的事情，你的阅历，还有你的生活经历，你接受的教育，一切一切成就了你现在的。我可以为角色把这些东西全部拿掉，重新换一批。但是你要说我生活当中，我就觉得这样挺好。我很无助，因为我老师也在旁边，那个老师也是唱花旦的，他也是个男生。我就一直问他，我说行行吗？是那个意思吧？因为我心里有很多不确定。那场戏的时候，吴家所有的人，丽姐啊，然后张天光老师啊，然后老师他们所有基本上所有的人都在下面听我唱戏，然后我在上面就很尴尬。一个是怕他们觉得我跳的不像，毕竟是扮女装，对着那么多人，然后导演一个劲儿的就在监视器前面说再来一条，再来一条，这一条比上一条再媚一点，再媚一点，再媚一点。一开始还好，到后来我真的有点不好意思。还有的人特别严肃，因为有的懂戏剧的都这样盯着我骂人。哎呀，给我紧张坏了，两个人。嗯，看到这个标题，我应该把所有的责任都推到霍建起导演的身上。因为我也没有想到在那年的宣传期的时候会接这样一部电影。沈心怡是一个那样子的嘛，很白白净净的那种少爷的形象嘛。我当时就在想，我想哇，我要留着这个形象去宣传期的时候，就跟沈心怡那个角色很冲突嘛。但是这就没办法，这就是工作。我没什么太大感觉，你能像这个角色就行。我就怕别人觉得我演的角色不像那个人。他问我你是不是认真的，我说是认真的，那导演都这么要求了，那我必须要留啊。没有，不管是我忙的时候还是我休息的时候，这个时间我是能够平衡得很好的。我所说的可能密度要减轻一点，意思是我想给每一个戏更多的准备时间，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。